好，这个是我的那个魔方小电脑，然后这一条就是接到我后面这个一般的荧幕，给它动到，这样荧幕不见了，重插一下。荧幕，这是我后面正常的荧幕，然后呢，它解析度，这个荧幕解析度是 4K 的，3800。二六，好，然后接线呢？接线这个是你们的 MIMO 电源线，就是接电源，这电源不用拍吧？反正它可以投啊。电源，那这一条就是我的迷你电脑的另外一个 HDMI 的 output 的输出。我昨天测试是反过来的，所以两边其实反过来也是可以啊。好，那现在就是重要时刻来了，就是看一下接上去，来看接上你们的 MIMO 有吗？还是要特写，就直接转过来，就是这条线，这条线接上你们的 MIMO 投影机。好，然后它就 HD 转一转。它刚刚有没有看到？它旁边这边闪了一下，跳了一下，还有抓到第二个荧幕。拉近一点，然后抓到第二个荧幕。然后第二个荧幕呢，它显示的解析度是1280乘以720，是720P 的。啊，没有离开啊，就这样了，就没有画面。因为我这一台就是没有画面，我投不出来。我弄了这么多东西，我就是投不出东西来。那我拔掉，那拔掉它就恢复，它又恢复原本的这个画面。啊，那为了那个，那就再插一次好了，就插下去。然后 HD 画面转一转，然后就没画面，就没画面，对。好，还有需要看什么的再跟我说。我测试了这么多东西，它就是投不出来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办。